中央政府总预算案在今天终于复委，行政院长卓荣泰更展现尊韩的态度，表示要谢谢院长韩国瑜给我机会和大家聊一聊，还说赖清德总统私下曾说没过半也是天意，必须要接受。立委叶文之表示行政院有明显的退让，而赖清德会讲出那句话，也可能是发现自己的民调正在下滑，甚至有民调显示总预算卡关，民进党必须负最大责任，也证实了一件事，就是国民党从头到尾都没有在挡预算。我的感觉是他们就是有退，因为尤其是卓荣泰还讲了刘德华的经典的歌曲《天意》，天意，如果说一件，对啊，讲他说赖总统讲这就天意吧，就是说这个蓝白六成嘛，要让大家知道国家是大家的。哎呦，赖总统什么时候会讲出这种话出来？你知道我看了我吓一跳哎。所以我认为说他可能也有嗅到，就是他现在民调并不好。两个民调啦，第一个民调是赖清德他自己的满意度下来的，那为什么会这样？蜜月期过了。第二个是大家期待你做事，而不是站在总统的高度老是去煽动对立，就是民意可能有点不耐烦了。不耐烦的啦，你当个总统，你就是要乱吗？还是你希望国家往前走嘛？我觉得民众有点不耐烦。第二个民调就是之前有做过，就是总预算一直卡关，到底哪一个党应该负责？我觉得还有台湾人就是大部分都是明理的，说三成多都希望民进党负责，就是因为他三成七嘛，因为你是执政党啊，那你不一把编列预算，大家当然怪你啊。那所以他们看到民调的转变之后，他们就觉得说好，那就要下车。所以昨天真的是。他们就你看哦，昨天那个农业只有农业部的那个部长陈俊济很硬嘛，一直在那边鬼扯啊，就是说公粮收购价格提高的话要多100亿，那边乱讲一通。那他本来想说没关系，我以前乱讲啊，最后民进党都会上来助攻嘛，吴思瑶挺我哦，他们会把我的乱讲扩大成更乱讲哈，所以我有人挺没问题。可是昨天民进党都不理他。所以变成大家围剿嘛，至少证明一件事情，就是没有国民党完全没有在挡预算，反而是国民党的坚持让原住民得到应该有的照顾，让农民得到应该有的照顾，然后让基层的医疗医护人员得到应有的照顾。总预算经过49天终于复委，朝野也有3点共识。立委王宏威表示，禁法补偿部分，国民党是挺民进党武力华的版本；那公粮收购价格调涨也是这个民进党蔡益瑜还有刘建国的政见；健保点值甚至是赖清德总统自己提出来的。国民党都是在帮民进党兑现支票，连渔民补偿，卓荣泰也是马上同意。搞不懂到底浪费这49天到底在干嘛？那蔡宜瑜，我说公粮就是提高这个公粮收购是你的政见对不起哦，是印在你的选举公报上政见，不是印在我王宏威选举公报上的政见，因为我们台北市农民比较少嘛，那你这种农业县市，那你们当时不是都讲说要为农民谋福利吗？刘建国去选云林县长的时候，他的政见也是啊，要全面提高公粮那个收购价格啊。请问一下，你们现在怎么都缩回来了？是不是？那同样的健保点值是你那个赖清德的政见，我们就说，你知道我们国民党大家多么的这个豁然大度，对，通过原民金法补偿条例，通过的是武力华的版本。因为高金其实提高5万块，武力华给加码到6万块，我们说好，你提的好，我们全部都支持你的版本，我支持是你民进党的版本，最后你民进党打一巴掌说不要，你们在帮民进党兑现支票。对啊，我帮你兑现支票。你的那个，你照顾原住民，我们觉得你照顾的好吗？我们就通通支持你啊。同样的，赖清德，你喊出你的政见，你的点值是1.1元呢，对不对？那我们慢慢帮你提高，好，从0.91给你提高到0.95元，我是帮助你赖清德实现你的竞选承诺。请问一下，有什么不对呢？好，所以呢，民进党本来是想要用火车对撞，他今天就想说，今天我们两台车他踩足油门，今天要撞到你，一定要转向。其实老讲这49天实在是很无聊啦。像这个渔民补偿条例他就说他3个一个就基金啦，一个就是2倍金啊，一个就是用追加预算。那我们早就跟他讲，基金是违法编列。2倍金呢，我们认为说有某个程度是救命钱，如果说真的有那个灾害准备金不够的时候，不要陷我们于不义嘛哈。然后呢，追加预算，你知道吗？那时候我们的副总召一讲说用追加预算，没有一秒钟，
卓荣泰就说好追加预算，我就心里想说，那前面你们在干嘛呢？不过这当中也历经了好几波的朝野冲突，像是在星期三才化法修法，主持会议的立委陈玉珍假牙都被打断了。立委徐巧芯拿出画面指控是民进党立委赖慧媛把手伸进了陈玉珍的嘴巴里，但是赖慧媛出面喊冤，指控是国民党的邱正军误伤到陈玉珍。赖慧媛说，如果真的要打陈玉珍，不会只打掉他的一颗牙，会打掉整排。倒是当事人陈玉珍表示，这就是意识攻防，自己不会计较。我在这里要跟大家致歉哈，身为一个国会议员，本来打架就是不应该哈，可是就是说在财化法的一个不公平性，就是三分钟送出去那个财政委员会，这个是大家不满的，所以说这个冲突哈这样子引起来，我要跟大家讲，我没有打陈玉珍，况且我跟你说，陈玉珍的牙齿那个断了一颗，他其实在礼拜一他早就断掉了，他不会是礼拜三我们在那个推挤的时候他被我打断的。那如果从那个照片里头看得最清楚的就是那个邱委员打他的啊，他还把他的手放到他的嘴巴里面去啊，所以就是这个不会是我打的啦。邱委员他的手他是抓住我的手的呢，那怎么会是抓住我的手往那个陈玉珍的嘴巴塞呢？那陈玉珍怎么会那么柔弱呢？所以我们都觉得好奇怪，怎么礼拜三陈玉珍变得是这个本来是金门的这个坦克，现在变成到了周三变成金门的小女人呢？不会是只有断一颗牙齿的、啊、真的打起来会断整排的。那个照片看得很清楚哈、啊，当时就是他的手抓着他的衣服，我们只是把他的手拨开哈、啊。那当然赖慧媛女士哈、啊，我们的委员啊，她这样讲就表示他敢做不敢当哈、啊，这就是民进党的一贯的作风哈、啊。每次做错事都是做贼的喊抓贼啦哈、啊。那我希望这种文化不要这样继续下去啊。虽然我们陈玉珍委员也没有再去追究这个责任哈、啊，他自己也讲了，前一天就已经松了。那我不晓得他为什么这么激动，还要把责任都往别人推。如果是做错的话，直接承认，我想大家都会原谅他，也不会跟他计较。战场总是有生死嘛，哈，那但重点是结果是怎么样，哈，所以我不会介意任何，我不会特别去指控任何人或是接任何事，一向都是这样，这么多年都是这样子，对，被打也是这样子，好，感谢早掰完的斗内哦，早掰完要去运动了啊。要小心保护自己的身体，因为看到这个暴力场面哦，心惊惊。另一个暴力场面，还有在这个六号当天哦，钟嘉宾是强行检查摄影记者的采访证，所以今天他就被记者追问。那没想到呢，当场火气一上来，他又出手去遮挡摄影镜头。那立委张其凯表示，钟嘉宾已经不是第一次了，是惯犯。民进党除了有钟嘉宾，还有郭国文、吴秉睿，可能这个暴力党的标签是撕不掉了。压力很大。嘉宾平常温文儒雅，可是很奇怪，我觉得他对着镜头的时候就完全变了一个人了。上次当然大家有注意到，就是他那陈建卫那个像狼扑一样，有没有？对，把他扑倒那个。对。然后讲那个是真的非常危险的。那这一次你看连续两天了，我那天我还发了声明去抗议哦、喔，哎、欸，我也是老中国时报呢，我退伍会呢，我董事长 QQ。而且这严重在什么地方？我先跟他讲，立法院的采访是这样子哈、喔，我们在立法院采访以前哦、喔。欸、国民党跟这个在朝野之间，如果开始立委会有冲突的话，我们都还会先看看那个记者，都还会先被保护的哦。嗯，先被保护的最有名的，像以前我们说有段时间有些女记者，像很有名的这个记者，也是我们中国时报夏珍，这个赫赫有名的，现在是风传媒的这个总主笔，以前当过中国时报总编辑，他在采访地，我跟他一起在采访地方的，他那段时间是大肚子的哦。那个朝野开始要打之前，立委还说：“哎、欸，夏珍来，你先好到旁边去。”我们在他们立委才会开始动手、欸。以前是先把记者保护好，而且非常尊重他们的工作。而现在民进党的立委到底是怎么回事？针对不止没有保，不止没有保护。那天我是真的非常生气。你看那天我们中国时报的摄影记者，哎、欸，他是非常安分的哦、喔。那天是开始在审的时候，然后他们有人讲说：“哎、欸，记者要不要稍微往旁边一点点，那我们的记者也是非常照这个整个顺序找，他就走到旁边去，不止他一个，他好几个人全部到这个整个主席台旁边的这个前方这边，
突然的中下面开始喊了，开始就还去抓他，抓他的那个，对，抓他记，把他扯过来，对，扯过来。那我觉得最离谱的是什么？第一个，他为什么锁定他？这已经是一个很离谱的事情。更让我们生气的，他是两度动手，哎，人家在做他的工作，你为什么针对他？这是一个非常非常离谱的事情。现在看起来，哎，民进党现在有几个是惯犯？有几个？你只要是看到他的话，只要是有冲突的这个场面，大部分你去点名，大概都是他。刚刚讲的钟嘉宾，另外一个人就是吴秉睿了，另外一个惯犯就郭国文了。民进党再这样下去，就变成那个暴力党的形象，就永远撕不开了。姐妹们总烦恼脸上细纹、干燥与暗沉，现在起跟我一起放心交给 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系列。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系列，它添加五种 EGF， 专门防止肌肤老化，强化皮肤修复，增加肌肤弹性水嫩，轻松抚平皱纹，换回青春自信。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护肤露、全效精华、精华霜，即刻启动冻龄密码。